还记得你一无所有时最爱的那个人吗？今天刚好发了奖金，我给你买点海鲜吧。海鲜多贵呀，还是省着点吧。而且我对海鲜过敏。啊，这样啊。哎，买点这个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这些钱就存着结婚用。这些戒指好贵呀，还是别戴钻了吧。嗯，这个价格还可以，好漂亮啊。下个月小傻瓜生日，应该也是个求婚的好日子。没想到他生日这天，我却失业了。爸，我们挺好的，你真不用给我相亲。好了好了，爸，我不跟你说了，再晚好菜都被别人买走。我真的能给得起他未来吗？我们分手吧。你在胡说什么呢？你值得比我更好的人。没想到再见面竟然是在大学同学的婚礼上。放开我。你分手那天我怎么跟你说的？让你找一个更好的人，你这找了什么呀？他怎么了？他往你盘子里加的什么？是虾？你海鲜过敏他不知道啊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啊，我马上就进去了。你催什么催啊？拜托，我姐好不容易答应爸去相亲，他嫁不出去你负责吗？哎，你还给我。你还喜欢我吗？现在说这有什么意义啊？你就这么把我拽出来，他不生气啊？生不生气我不知道，但是给他找个嫂子，他应该挺开心的。三年了，这款 CRD 克莱蒂传承钻戒你还喜欢吗？谢太太，余生请多关照，等到该有的都拥有了，希望我们依旧是我们。上天猫搜索关键词天猫潮婚节，最爱的人，余生请多关照。